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位置就是正煤机结构件数字化工厂，是正煤机培育和发展新质生产力的一次重要的探索。那么我身后这条自动生产线是我们其中的一个典型的应用场景。可以看到外面橙色的这个是搬运机器人，里面的黄色的那个机器人是切割和打磨的机器人。整个生产线实现了数字化和智能化。